第二十三题，乘二十二题，将图上的点和原点连接，请问可连成几条通过原点的斜直线？这个题目里面，通过原点的斜直线代表的是在密度相同的情况之下，体积跟质量成正比，所以一条直线就代表一个密度。因此，我们要计算出来我们有几个密度，才会知道有几条直线。我们密度的公式是 D 等于 V 分之 M， 质量去除以体积，所以算出来我们的甲的密度是 7.8， 乙的密度呢是 10.5， 丙的密度呢是 7， 丁的密度呢是 8.9， 戊的密度呢是 7， 己的密度呢是 8.9， 庚的密度呢是 7.8， 所以我们看出来我们有 7.8、 10.5、 7、8.9 四种密度，所以我们第二三题问我们说，请问可连成几条通过原点的斜直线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A， 四条。